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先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风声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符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僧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日交拔舌成沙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缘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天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逆。彼来尘尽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普悉。谁无念，谁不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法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知我不能。牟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听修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定五根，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摇鼓声清风自高，冒土鼓刚人不顾。穷士子，口称平，实则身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利。三生四字体中原，八谢六通，通心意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起后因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罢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心，何表生持忍？以通说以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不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血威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除山川，寻师访道，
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表之生死相关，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谈谈，雅饶不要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谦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入兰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无法不同。入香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胜虚空。势力尽，见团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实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今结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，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孤历历。不是标行虚誓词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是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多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者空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小伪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经，遁入无生之见义。大丈夫秉慧戒，般若波悉金刚眼，非但空推外道心。早晨落却天魔胆，雷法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小山路。龙象兔踏润无边，三乘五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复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劫。一切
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命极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谋得。莫实说，说实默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答我科般若力。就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五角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狂不是等闲相狂动。宪法传立中旨，明佛赤朝西市。第一家业手传灯，28代七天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者犹如镜上腾。腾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和20世，众生浮狂难调制。去甚远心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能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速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参谈林无杂树，欲觅生省狮子住。尽民间独自游，走兽悲情皆远去。狮子耳，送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一不觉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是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掐陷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欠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恨绝虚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时也。指为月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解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依逢王善不能
参，并欲依王争得。陀在欲行善之建立，我终身言中不坏，永师范众物无生，早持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僧皆懵懂顽皮答。子之范众上菩提，不见如来汉觉。有二比丘犯饮杀，脱离荧光灯对劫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世供养，感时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逐仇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奉圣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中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向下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撤？大象不游于土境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，坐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清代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徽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鲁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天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逃救众生。
就普天尊来就事，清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顶礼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眼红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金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，十念3遍神鬼抗，亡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空，一空再空，3空4空5空6空7空8空9空10空手。爱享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女张志雅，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南生无当来弥下勒尊佛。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神仙慈悲，那后学就学习到这边，大家晚安。感谢智雅为我们导读，谢谢，也谢谢大家一起诵经，大家晚安。蒋老师晚安。感恩啊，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红坛主晚安。小阿姨晚安。组长晚安。晚安，嘉玲。感恩哦，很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谢谢啊。感恩。明天见。感恩哦，感恩。小阿姨说拜拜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赞师慈悲。拜拜。前贤们，大家晚安哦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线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嘉玲前线晚安，曾组长晚安。